一滴个 rap 的 one line， one line 画出来的线才是像对应性。对，妈呀！什么？我可以把手机连声改成连一个邓一样吗？邓猫脸就可以了。其实基本上什么什么方块应该都可以啊。对 ，OK， 来看一下这个版本里面还有 soft D。现在呢，这个现在 left on control 呢，它必须要控制 IK 啊。我先讲。所以呢，你现在这边呢要做一个 point constraint， 你必须要切到 animation mode 里面去找。先不要管约束，这个乱画。那约束的话呢，先赋物件，再子物件，然后做 point constraint。OK， 那你看我完全是乱画，画完以后，对，那完以后呢？我把贴布点的功能，我先看一下有没有成功啊。这个方块呢 ，delete 掉。你看这个就是刚画完的。OK， 对啊 ，constraint 了。这是要先选哪个？重复没关系。先复后，但是我要跟你讲是第一个方法。那第二个方法的话，你看现在还有一边可以做，我做给你看。先复后，对不对？复是 on control， 我是 IK， 然后做 point constraint， 因为 point constraint 是什么的约束呢？是位置的约束。下载一个叫 rig， 它是位置的约束。基本上我已经帮你发网址，直接 add 加进去就好了。那我们现在呢看一下。然后呢，现在呢这个如果用 rig 控制器加上去以后，先像这一类的东西，我现在呢要再处理另外一个问题了。另外一个问题是，其实这个 mouse script 这个控制器呢，我希望这个方块呢能够跟着这个用 script 的方法，请关机，在 Windows 前手臂关机。前臂关节的角度去做变化，所以呢，其实你可以呢选到这个 forearm joint， 它是它的这个副物件，然后这个是子物件，这边做 orient constraint， general edit 方向的约束 ，script edit， 那 script 写程式，好，没关系，反正两边我都要重做，你看这边做完了，这边呢再做一次给你看，这个吗？副物件是这个，这个也是 script edit， 然后子物件这个，其实马尔的特征就是方向的约束，很多事情都可以用不同的方法，一大堆方法试试看这样子。那现在呢，我们看到这里有 mail 跟 python， 差别只是方块会要用 mail 的角度的变化，在做动画的时候会比较有两种程式语法掌握到在那个你手臂的一个角度，这个、掌握到手臂的角度，因为刚刚其实是比较没有那种手臂角度的感觉。程式把它贴到你的大这样标准吧里面去啊、哦，这里有一个 scene rig controller。哦，好的，对，就我早就下载了。我只是给你看我在哪边下载而已。